一个3局，一个3-7的啊。我叫伊尔江皮克萨特，我在塔城地区野木列滑雪场上班。我负责在大厅发放雪具，这个比较好一点，这个板子。游客们根据自己的爱好选择不同的雪具。每天对这些板子检查呀、维修呀，这些板子修好了以后发到游客手上，他们安全使用着，我就有特别的成就感。两个连着滑吗？你坐好啊，脚抬起来啊，坐好了啊。这位是我的大哥，他负责雪圈道的安全和皮圈的发放顺序。怎么样啊？大家都来参与滑雪这个运动，这地方滑雪的都是老人小孩，也能体验滑雪的乐趣。今年不是冬奥会了吗？虽然我们不会滑雪，但滑下雪圈，感受一下滑雪的快乐乐趣。那个是我二哥，在这儿当教练。你看这个雪场又大又安全，不会的话咱们有教练教。雪板放平，稍微往下一点，对，就这样慢一点，重心靠前。现在不行，我感觉我不行了。雪杖拿好，很好，就这样。你看可以刹车了。走，滑雪不要太紧张，把自己放松一点就好了啊。很好。我们野米滑雪场的顾客也比较多，也想来体验一下滑雪这项运动。就是想来体验一下滑雪这项运动，觉得很酷很帅，为我们的运动员们加油吧！我和哥哥们的爱好都相同，教他们滑雪，让他们体会大自然的馈赠。我很喜欢这样的生活。我平时喜欢滑雪，没事我就会来玩一会儿。